成熟不是收敛欲望，而是有底气纵容欲望，这是我的格言。白天，周玉安在公司叫我前辈，晚上他把我抵在门后，低声叫我名字。我们的关系从一开始就见不得光。他比我小6岁，是我一手带的新人，所有人眼里他乖、干净、前途无量，只有我知道，关上门后他有多疯。他吻我的时候从来不留退路，而我从来都只是抱着好玩的心态。那天在我家工作，其实是他提议的。他说网络不稳，文件传不过去，语气很自然，像一件再正常不过的事。我同意了，不是因为信任，只是觉得没什么不能。工作进行到一半，他忽然合上电脑，走到我面前，挡住了光。我抬头看他，没有问为什么，他大概以为我在等。他低头吻我的时候，动作很果断，带着一点我已经忍很久了的笃定。我没有躲，也没有立刻回应，只是让他吻着，看他越来越投入。那一刻我突然意识到，他以为这是他的主场。后来发生的事，在他眼里大概是一场胜利。他很认真，很用力，像是在证明什么，而我只管享受。结束之后，他靠在我身边，呼吸还有点乱，手臂搭在我肩上，姿态很自然，像是默认了什么。我起身去倒水，回来时他看着我，眼神有点亮，那种我做到了的眼神。我坐回原位，语气和平常一样。文件我晚点再看，你先回去吧。他愣了一下，可能没想到我这么快就切回现实，但他还是点头，拿起外套。临走前，他说了一句：“你放心，我不会乱来。”门关上的那一刻，我笑了一下，不是嘲讽，只是觉得好玩。他真的以为是他征服了我，却不知道我只是陪他玩玩。他开始来我家的次数变得很固定，不是临时，不是借口，而是下班前就会传讯息过来，我去买点菜，晚点到你呢。我看见的时候，心里没什么波动，只回一句好。他进门时总是提着刚买的食材，袖子挽起，站在我家厨房里，动作比在公司还认真。我坐在沙发上处理工作，偶尔抬头看他低头切菜的背影，年轻专注，身体线条很干净。说实话，这种画面挺好看的。他煮饭的时候会问我，这样会不会太淡？你要不要再吃一点？那种关心不是讨好，而是他真的在谈恋爱。而我顺着他，配合的尝一口，点头笑一下。饭后他会自然的靠过来，吻得又急又深。有时候衣服还没放下，理智就已经先崩了。我们从不说爱，可所有不该有的亲密，一样都没少。他最爱在我耳边说一句话：只有我这样抱你，对吗？我每次都不戳破。他想玩纯爱，我就顺着陪他演一会儿。只是年轻的身体，加上刚刚好的暧昧，他投入得很认真，像是要把每一次都当成在经营关系，而我只是享受当下。我很清楚我在做什么，只是觉得这种年纪的身体，这种被认真对待的感觉，拿来玩一阵刚刚好。这是我第一次见他妈妈，也是他坚持要安排的。周于安说得很认真，他想看看你。我听懂了，不是认识，是审核。我答应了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餐厅是他选的，我刚坐下，他就从上到下看了我一眼，没有笑，那种眼神我很熟。他第一句话是对儿子说的：你最近眼光倒是变了，语气不轻不重，却刚好让人不舒服。我没接话，他这才把视线转向我。你多大了？我报了年龄，他轻轻哦了一声，意味很清楚。
点菜的时候，他直接替我做了决定，他应该吃清淡点，然后补一句，年纪不小了，肠胃要顾。周瑜安皱了下眉想说话，被他一个眼神按回去。饭吃到一半，他开始问得更直接，你家里做什么的？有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吗？你跟他在一起是图什么？问题一个比一个不客气。我放下筷子，连情绪都懒得起伏。图他什么？他嗤了一声，除了体力活还能有什么？我接着说，结婚的话我没有压力。他立刻接话，那彩礼呢？这一次他盯着我，我看着他，很自然地说，不需要。我心里很清楚，我和周瑜安之间从来就不在婚姻那条线，所以彩礼只是个多余的问题。空气静了1秒，他显然没想到会这么回答，但脸色并没有变好，反而更冷。他放下筷子，语气直接了很多，话说得轻松，女人到这个年纪，不抓紧，以后没人要。周瑜安脸色变了，急着开口，妈。我抬手示意周瑜安不用说，然后看着他笑了一下。我说，那就没人要吧，我也不是非结婚不可。这句话明显踩到了他，他上下打量我，语气已经懒得客气。我不喜欢太有主见的女人。那顿饭，他几乎没在掩饰不满，话里话外都是在提醒我不合格。他嫌我工作太忙，说女人顾不好家，终究不合适。我放下筷子，想了想，语气很自然地说，家务这方面一直都是周瑜安在负责。他明显一愣，那一瞬间他的脸色变了，非常生气。他开始骂得很顺，一句接一句，像是早就排练过，价值观、规矩、对错，全都往我身上套。我没有插话，也没有不耐烦，只是听着，甚至有点想笑。他越说越重，语气也越来越尖，像是等着我反驳，等着我失态。可我没有。我忽然意识到一件事，其实不管谁坐在这个位置上，在他眼里都会自动变成那个来抢他儿子的坏女人。他不是在跟我对话，他是在对着一个早就存在于他脑子里的角色发泄，而我刚好坐在那个位置上。那一刻我只觉得好玩，像看一场早就知道结局的戏。他以为自己在教训我，其实我连被冒犯的感觉都没有。走出餐厅时，周瑜安明显很愧疚，他低声跟我说，他不是针对你，他对谁都这样。我听了差点笑出来，他以为我是在为他人，以为我刚刚那些话是在替他挡，甚至觉得我为了他在低头。可只有我自己知道，那顿饭我从头到尾只是觉得他很刻薄，周瑜安很认真，而这场戏真的挺有意思。会议室里，周瑜安和女同事坐得很近，低头说话，笑得刻意。我路过时，他抬头看了我一眼，不是心虚，而是确认，像是在等我反应。午休的时候，同事开始起哄，你们最近很常一起啊，是不是有情况？周瑜安没有否认，只是笑，那种等着我不高兴的笑。晚上周瑜安来找我，语气装得很轻松，你今天看起来心情不太好。我一边收拾行李，一边回他一句，有吗？他走近了一点，你不会是吃醋了吧？语气里带着点得意。他在用一种很年轻、很幼稚的方法，想把我抓紧一点。我抬头看了他一眼，没生气，也没解释，只说了一句，我明天出差。继续收拾行李，语气很随意，像是在说明天要下雨。他明显愣了一下，出差，声音提高了半拍。我没看他，只嗯了一声。他站在原地没动，过了几秒才问，去哪？语气已经不太自然。我拉上拉链，把行李箱立好，外地2、3天。这一次
他是真的不高兴了，不是生气，是那种事情不在掌控里的慌。他走过来，挡在我面前。怎么这么突然？你之前没说。我抬头看他，工作而已。他沉默了几秒，然后像是下了决心一样，突然说：那我明天送你。这句话不是体贴，是不安。我看着他，想了想，摇头，不用。那一刻，他脸上的表情终于藏不住了，是愤怒，是失落，还有一点被拒绝的难堪。他低声说：你以前不是这样的。我偏头看他，语气很平。我一直这样。空气安静下来，他站在那儿，像是突然意识到，他并不能随意安排我的行程。那趟出差是临时安排的，目的地、行程、同行的人，他全都不知道。对方是集团总裁，比我大很多，说话不急，做事也不急。在机场贵宾室见面时，他只是看了我一眼，点头致意，没有打量，也没有靠近。出差的行程很密，会议应酬，深夜还在讨论方案。和他相处不需要猜，他要什么说得很清楚。我也一样。那天晚上，会议结束得很晚，他问我还撑得住吗？我点头。他说那就再聊一会儿。后来的事，没有谁先失控，只是灯关得比较晚，谈话停在不该停的地方。成熟的人不需要试探。第二天早上，我照常起床化妆，下楼吃早餐，他已经在等，语气和平常一样。今天行程紧，我忽然觉得很轻松。回程那天，我在机场刷到一张照片，他和那位女同事站得很近，配文是年轻真好。我笑了一下，把手机收起来。年轻确实好，年轻的身体，年轻的情绪，拿来玩一玩很合适，但偶尔换个口味，试试成熟的也不坏。我出差回来那天，他第一时间就知道了，不是我说的，是同事提起的。他很快传讯息来，回来了怎么不说？后面还跟了一个笑脸。我看到时，正准备进会议室，回了一句开会。这句话在他眼里，不是距离，而是情绪。那天晚上，周于安又传来讯息，我知道你还在气，我最近真的很忙，不是故意冷你。我看着屏幕，没有回。第二天在公司见面，周于安主动靠过来，语气放得很低，还不想理我，像是在哄。我抬头看他，语气和平常一样，没有，只是最近累。这句话对他来说几乎等于答案。他笑了，果然是女生在闹情绪。之后的几天，他开始用自以为正确的方式靠近。早餐放在我桌上，会议后等我一起走，偶尔传一句别太累。他以为我在等他再多做一点，等他证明在乎。之后我开始有意识的抽离，行程排满，不再留夜晚，不再让他进入我的生活节奏。我没有提分手，我只是不再把时间分给他。这是成年人结束关系的方式。很多事情心照不宣。周于安来的时候，我正在整理资料，门铃响得很突然。我走去开门，看见是他，表情没有变，像是看到一个同事。他站在门口，眼神很快越过我，落在屋里。厨房亮着灯，有人在里面。我没有让开位置，也没有请他进来，只是转身，从桌上拿起一叠文件。这个你顺便带回公司。我把文件递给他，动作很随意，像是在走廊交接资料。周玉安愣了一下，手却还是接了过去。这时，总裁从厨房里走了出来，衬衫袖子卷着，神情放松，一眼就看懂了情况。他没有问我是谁，也没有看周于安，只是对我说了一句：原来你同事来了，语气带着一点刚好的笑意。
我点头，拿文件回公司。总裁这才看向周元，目光很稳，没有敌意，反而笑了一下。辛苦了，临时还跑一趟。这句话不是客套，是确认角色。周瑜安站在那里，活页夹在手里，突然变得有点重。他想说什么，嘴动了一下，却没发出声音。总裁像是忽然想到什么，转头对我说：“你刚刚那份报告，我改了2个地方，等下给你看。”好，我回得很自然，那种默契不需要解释。我重新看向门口，语气平静：“没别的事的话，路上小心。这不是逐客，只是结束。”周玉安终于点了点头，转身离开。门关上的时候声音不大，总裁看了我一眼，笑得有点意味深长。我连想都没想，语气很平静：“来拿文件的。”总裁轻轻吻了我一下，没有再多问，转身回了厨房。我一直很清楚自己在要什么，我享受年轻的身体，也享受被喜欢的感觉。玩过知道什么时候离场，这不是利用，也不是算计，只是我没有把一段短暂的靠近错认成一辈子。我不需要被征服，也不需要谁证明爱我。我有能力选择，也有底气转身。有些人适合一起疯一段，有些人适合并肩做事。成熟不是收敛欲望，而是有底气纵容欲望。这是我的格言。